这是来自中央电视台的紧急消息，中央电视台所有频道都将播放这一重要信息，请仔细听。科学家们刚刚在天空中发现了一颗巨大的小行星，正瞄准地球。据证实，它将与我们的星球相撞，预计时间为1小时。当小行星撞击时，会形成巨大的海啸，无数的岩石蒸汽会释放到空气中，太阳会被遮挡一定的年限。人类将无法在这次事件中幸存，也无法阻止小行星撞击地球。即使进入地下避难所，也救不了你的命。此外，恐慌和骚乱只会让情况变得更糟。我们唯一的选择就是为不可避免的厄运做好准备。如果您不想等待影响发生，您可以随意结束自己的生命。如果您有宗教信仰，请向您的上帝祈祷、悔改并请求宽恕。还建议您在最后1小时与家人或朋友聚在一起，以便在为结束做准备时保持自己的冷静。最重要的是让自己保持冷静。本紧急公告到此结束。在这最后的1个小时里，我们很快就会播放最后的时刻，届时所有央视频道将永远停止播出。中央电视台感谢您40多年来收看我们的电视节目，没有你，我们就不会感觉到今天的自己。中央电视台全体人员，再见，愿我们来生再相见。